嫂子，你摘的是什么东西啊？能吃吗？这是甜菜的，老子待会给你做了，你没吃过的。这玩意酸不拉几的，能好吃吗？你小子还小，你不知道的多着呢。小外甥喜欢吃布丁，今天就用甜汤子给他做一个。姥姥，你这放在一起能做成布丁吗？还不相信姥姥？待会做出来别提有多好看了。哇，真漂亮！食欲啊，酸酸甜甜的好吃吧？嗯，好好吃。嗯，姥姥你真厉害。